小朋友乖乖，我只有2秒钟时间，稍微忍耐一下。张开嘴巴，乖乖听医生的话，进行快筛。7岁小妹妹早上起床开始发烧咳嗽，没办法上学，家长小孩只好全都请假来诊所报到。头会痛，从昨天就开始了，然后今天来看医生，然后早上筛检的时候，然后就确诊，去同学家没有戴口罩，然后就确诊。我们班好像有2、3个都 A 流，开始发烧，但是因为之前家人有那个筛 A 流出来，所以有可能是 A 流。梅将军有，他们小时候有得过，会一直发烧，然后一直咳嗽，都很长一段时间都不停啊，咳嗽咳不停。除了可能是感冒，更不排除是流感。但近期第一线医师也发现，被称作会走路肺炎的梅将军也正在蠢蠢欲动，许多孩童还因此入院。主要症状是会让人咳嗽咳不停，加上抗药性高，治疗上有点困难。他会觉得他很想咳，但咳不太出来，然后咳得很用力，咳得很深。有些小朋友还厉害的话 ，X 光片照起来可能会比较严重一些，白掉一片啊，也是非典型肺炎的一些特征会出现的。家长可要特别当心，学龄孩童、免疫力低下族群、年长者都是高风险族群，千万不可轻忽。秋冬之际，病毒齐发，医师在临床也发现，近期 COVID-19 的患者有增加的趋势。前几年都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大家口罩都戴很紧嘛，那所以这个疾病其实也很久没有这样大规模流行，是中国那边开始在大流行，那也总是会邻近的国家，台湾应该是免不掉的哈。医师说，勤洗手、喷酒精、戴口罩这些预防新冠肺炎的方式，其实也都能有效预防梅将军流感。提醒民众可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民视新闻高子涵、龚忠义台北报道。